大家好，我们是七号，我的名字叫周小璇。我的名字叫周多多。那你们今天来参加花花朵朵的话，那你们是有准备什么样的比较特殊的节目吗？还是现在不可以透露？也许吧。好，那你现在对自己有没有自信？有自信。我能看出来。也有自信，就出去那儿放松。哦，看来你真的是很放松。那好了，希望你能取得好的成绩。谢谢，谢谢。嗯，非常棒。春季到来路漫长，大姑娘窗下绣鸳鸯，忽然一阵无情棒，打得鸳鸯各一方。哒哒滴哒哒哒哒当，哒哒哒哒哒当。非常棒，看来姜老师一定是你奶奶的粉丝。My sweet darling, I see your smiling face.Once upon an autumn, you who gave me warmth, my sweet darling, oh please don't you cry. I see your face.Thank you. Thank you for singing that extra song.